中央气象署今日下午发布，菲律宾东方海面生成热带性低气压 TD24， 预估明天到后天增强成今年第20号台风坦美。气象署表示，热带性低气压短期内会先偏西移动，往吕宋岛东方海面前进。不过，部分模式预测，热带性低气压移动到吕宋岛东方海面后，会转向东北朝台湾前进，但不确定性高，路径仍有分歧。脸书粉专台湾台风论坛指出，坦美台风即将形成，目前距离尚远，五天后才会走到菲律宾吕宋岛或巴士海峡。目前影响台湾的几率中偏高，但路径变数还很大，误差圈超大，继续观察，要留意，但先不用过度紧张。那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在菲律宾东方海面上这个大的低压带哦，目前是有一个低压系统正在发展当中哦。那以目前的一个资料上来看，可能就是在最快就是在今明两天的时候哦，就有进一步形成热带性低气压，甚至是有台风的一个机会。那目前的一个资料上来看的话，短期之内它会先以比较偏西的方向，然后往这个吕宋岛的东方的海面去做前进。那但是到这个地方的时候，目前的资料上来看，它的一个不确定性算是相当的大。目前看起来的话，它有可能就是说会以比较偏西的方向穿过吕宋岛之后，然后持续是往这一个南海的方向去做前进。那但是也有一些部分的模式有显示，就是说在它到了这个地方之后，它会逐渐的就是会往东北的方向，就逐渐有往北的方向去做移动的一个情形哦。那如果说就以这一条路线上来看的话，可能就是会对台湾的一些天气上去会有比较明显的一个影响。那但是当然就是说这个，因为到我这边来讲的话，其实它整个模式的一个不确定性来讲算是相当大哦，所以提醒大家一定要留一下，就是未来这一个热带系统它的一个路径上面一个变化哦。目前路径分歧是受到什么原因影响？何时会比较明朗？请问秋台为什么比较难预测？我们秋天的天气的话，首先第一个，因为在夏天的一个天气上来讲，如果说夏天的一个台风预测上，相对是比较单纯一点点，主要就是因为受到太平洋副热带高压的一个导引的一个状况之下，所以它整个天气上的一个，就是它外的一个路径上的一个变化，算是会比较单纯的一个情形。那但是到秋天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因为主要就是因为会有北方的一个高压，会有南下的一个状况，那加上就是还有一些风面的一个系统，所以在秋天那个台风上，除了在太平洋高压的一个导引之外，其实还有北方的高压或者是封面的系统，也会影响到这个台风的未来的一个路径上有一些比较明显的一个变化。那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就未来的一个路径上来讲的话，它未来就是会先以比较偏西的方向持续会先往这个吕宋岛的东方海面去做前进。那但是到这个地方，其实整个分歧上都算是相当大，因为到时候可能还是会有这个北方的一个封面系统，或者是高压会有南下的状况，那会使这个台风这个热带系统它外的一个路径上是会有比较明显的一个变化所以提醒大家，就是外来这一周的话，就是要特别留意，就是说在这一个热带系统它接近台湾的一个过程当中，它整个路径上的一个变化会是如何。如果成台的话，会是中度以上吗？这个部分的话，可能还是要看到时候它这个组织的一个情况而定了。就是目前看起来，它在这个目前这个海温的一个条件以及大气条件都算是相当不错，所以我们预期就是说，在未来这一两天，它其实这个热带系统其实是会有发展成这个热带性低气压，甚至是有台风的一个条件。那但是未来的一个强度以及路径上会有什么样的变化，可能还是要等它形成之后再去做观察。又要有台风了，气象专家林德恩在脸书林老师气象站指出，秋天的台风很难掌握。根据今晨欧洲中期天气预报中心及美国国家环境预测中心最新数值模式模拟结果显示，关岛附近今明两天将有热带性低气压生成，随后有继续增强为台风的趋势，强度最少在中度台风或以上，结构相当扎实，属中型到大型的台风。林德恩表示，从欧洲细级模式对热带扰动的路径模拟预报来看，结果相当发散，但部分路径已经有修正朝台湾来的趋势。美国模式则维持朝西，经过菲律宾吕宋岛附近到南海海域，但不管怎么走，对台湾都会有直接或间接的影响，需特别注意。气象署则表示，菲律宾东方海面至关岛附近的大低压带，未来十天菲律宾东方海面有热带系统发展，并有往吕宋岛附近海面至台湾东方外海接近的几率，不过其发展位置、强度及未来路径仍有较大不确定性，将密切观察。
十月份平均大概还有3到4个台风的生成，其实是属于气候上正常的现象。预报上面也确实看到未来10天的这个冷空气的影响是有的啦，主要还是以桃园以北跟宜兰的观众朋友可能要特别留意这一波影响时间比较长。气候的背景来讲的话，十月份平均大概还有3到4个台风的生成，其实是属于气候上正常的现象。那么目前从预报的资料看起来，下周我们从南海一直到菲律宾关岛那一带，整个低压的这个活动看起来确实是比较明显当然预报的资料显示有台风发展，也有台风生成的这种几率，其实是有的。那当然在十月份气候上台风生成是一个正常的现象，影响台湾的几率气候上来讲的话相对是比较低的因为这个时候大部分我们在长江流域以北慢慢会有所谓的冷高压的建立，所以十月份的台风它通常移动的路径是从菲律宾东边由东往西走所以要上到台湾的这个可能性相对是比较低因为北边有冷高压的一个关系。预报上面也确实看到就是说未来10天的这个冷空气的影响是有的，那再加上南边也有台风的这个生成我们主要要关注的应该是在22号之后热带性低气压或台风它的这个发展的状况是怎么样还有当然它条件是不是有跟东北季风的一些互相的一个配合可能产生所谓的交互作用影响那当然这个是我们在下个礼拜可能要特别关注的。那因为现在其实距离我们在下礼拜的时间还有点早啦所以我们可能就是下个礼拜一之后其实整个预报的一个趋势确实会比较明朗，因为现在从欧洲模式的预报或者是大家都会开始关注所谓 AI 模式的预报，其实它在后期就是说大概24号之后它后期整个台风生成的位置台风生成的个数等等其实它的变化都还蛮大的所以我们不用特别的担心主要还是以桃园以北跟宜兰的观众朋友可能要特别留意可能2223又另外一波比较强的东北季风，所以这个温度的一个变化整天的感觉相对都比较凉另外就是可能下雨时间也会比较长。我是觉得我不希望放因为我觉得有点太多，再放一天就直接连放当然好。我不会觉得是捡到，我的薪水会因为放台风假而没有，所以我会更希望可以去公司上班。超爽的，就是没风没雨，然后还放假，在家里睡觉。谢谢友谊叔叔，这就是我最喜欢的。是希望放台风假还是不希望？其实蛮希望的，因为我觉得不能确定风雨怎么样嘛，所以。这样比较安全吧，是想出来拍拍照吧？对，看个电影逛个街。我不希望放为什么？因为我觉得好像我们桃园地区没有到很严重。超爽的，就是没风没雨，然后还放假，在家里睡觉。我不会觉得是捡到，我的薪水会因为放台风假而没有，所以我会更希望可以去公司上班。有啊，就可以刚好多休息几天，当然还不错。因为我住在宿舍，其实蛮无聊的，就是其实蛮想上课的。真的假的？我想上课，真的想上课，因为很无聊，在宿舍的。那今天晚上8点会宣布说明天是否会再放一天台风假？你的感觉来说的话，我当然是希望可以上班。放2天了，就扣薪水，就会感觉很差，因为在家里也没事情做。再放一天就直接连放当然好了。不会放到好像就是有一点。不会，平常都还是有那些规划安排，所以还是有其他事情做。放到第3天就有点罪恶感，感觉还是要回归工作一下。是会慌了哦，会慌。我是觉得我不希望放，因为我觉得有点太多了。我没差，我自由工作者，一直都在放假。所以台风假对你来说没有什么样影响？没影响，我在家工作。从美国回来，但是我住高雄，我要下高雄，结果我下不去。家人来说来都还好，就是住透天的，然后玻璃都破掉，然后再扫水，所以我回去帮忙。所以已经买到车票了吗？买到车票了，对，6点以后。谢谢友谊，谢谢友谊。要跟他喊话一下吗？谢谢友谊叔叔，更加哥哥最喜欢了。